好吧，这个是我们好像他们这个凯撒新有的这东西，以前好像没有。这个其实咱们在纽约吃过，你还有印象吗？就是外面是个蛋糕，里面搁点那个牛奶，好不好？但是纽约的时候，就是你在柜台点，它这个呢是这个什么？是这个什么点来着？感觉快倒了，是拿走了哈，你得拿个勺什么的，有没有？没有，可能那给你摆手了，还给你再见了啊，还真是摆手再见。我走吧，那咱们找个地儿吧。行啊，尝尝味道怎么样啊？好，跟纽约那个其实差不多，挺好吃。巧克力味的 cookie 吗？外边好像是 banana cake， 里边有那个巧克力垫着，这样不让它分得太厉害啊。有一层巧克力，对。我吃完了，你吃吧。好。